安人文最好的焦段就是20吧，不是35吗？20把毫米早就变成派人文的仅从焦段了。真的吗？我不信。老牌的国产镜头生产厂商老蛙，在过去几年时间里陆续推出了多款特殊用途的镜头，而近年在大众的消费领域又推出了 Argus 系列，主打超大光圈。在这个系列有获得国际大奖的 CF Argus 33mm f0.95 APO， 还有后续推出的35和45的全画幅 0.95 超大光圈。这些镜头都有着超柔美的景深过渡，非常好看的虚幻。这次我们拿到了一支最新的冠有 Argus 之名的 28F1.2， 它是否继承了 Argus 的血统，又是否有新的进化呢？关注影像狗为你带来最新的摄影器材资讯，记得转发点赞收藏。在片尾还有我们测试的原片下载提取码，大家可以下载原片看看这支镜头到底表现如何。直接说结论吧，经过我们的测试发现，这颗镜头它不仅外观设计比较优秀，而且在大光圈的情况下也有非常不错的锐度表现，带来了 Argus 血统出色的景深过渡。不过在色散控制和镜头镀膜上还是有一点进步的空间。拿起 28.1.2 这颗镜头，能够感觉到这个系列独有的这种品质，全镜身传承了一贯的金属设计，重量是500多克，拿在手里手感刚好，搭配前面的方形遮光罩，并且有一个相对复古的外观和荔枝皮的镜头盖，会让我们更想拿它出去创作，毕竟太有份儿了。整体体积对于一个 f1.2 光圈的镜头来说并不算大，当然想想这是一个28镜头，所以体积也不能说算小。内对焦保证了不容易进灰，尾部没有焦圈，整体镜身为全机械结构，也不怕进水，对焦环很顺滑，阻尼偏重，不容易旋转过度，很舒适。光圈环顺滑，并且有 click 开关，不过即使打开 click， 段落感也非常轻微，滑动光圈的时候容易误触到 click 开关，对于拍照倒是没什么，不过拍视频的同学们可能要稍微注意一下。这款镜头没有电子触点，没有办法提供 EXIF， 我们做测评的时候就比较难以知道光圈是多少，不过对于正常摄影来说应该不会太在意这个问题。这次我们拿到的是一颗 L 卡口的镜头，28mm 是一个非常适合人文扫街广角类人像的焦段，它也是比较接近于人眼双眼视觉的一个焦段，有很强的临场感，再加上 f1.2 的光圈，特别适合在暗光下拍摄。得益于超大光圈，我们在晚上10点多的时候也能以1/60秒的时间来拍摄 ISO 800的照片，并且细节依然充足。最近早樱已经开花了，我们来一张夜拍樱花，全开光圈也有完全 OK 的细节表现，整体虚化过渡也非常有特点，氛围感很好。在白天也来拍一张花，可以利用28mm 来营造空间氛围，再加上 f1.2 光圈把主体抽离出来，是一个很有意思的体验。稍微收缩光圈到 f2.8， 拍一点人文扫街类的照片，可以看到这个镜头能带来优质的画面细节，即使是镜头边角的楼洞也能非常清晰。再来看看人像的表现，从这张照片可以看到，不仅有非常好的显色过渡，背景的虚化光斑也非常漂亮，因为镜头的锐度比较合适，所以女孩的皮肤也显得非常通透。利用超大光圈带来的景深过渡和进光量，这颗镜头确实非常适合人像，特别是夜景人像，在焦内平面高清的同时，利用超前景深带来一个非常柔美的梦幻感。实拍中呢，我们也遇到一个问题，就是在高反差大光比的情况下会有色散。一般来说色散有两种，在极大光比的时候，画面的边缘容易出现镶边一样的色边，这种我们称之为背滤色散。在前景后景虚化的部分出现的色边，我们称之为轴向色散，二者可能是同时存在的。全开光圈拍摄的这棵树枝能够很明显地感受到轴向色散，不过在不那么极端的场景下就会好很多。这张人像背后的超高亮度灯并没有让照片边缘充满紫边，只有非常轻微的轴向色散可以看到。分辨率测试，我们采用适码的 FPL 来进行拍摄，看看这颗镜头能否喂饱6100万像素的高像素传感器。实测下来非常惊喜，即使是最大光圈 f1.2 全开，中心也能够有相当可用的锐度，
在边角会相对软一些，收缩光圈到 f2.8， 边缘变得非常锐利，这时候中心锐度也有明显提升，到 f5.6 时进入锐度的峰值，直到 f11 开始衍射变弱。可以看到，即使是使用6100万像素的超高像素传感器，这颗镜头依然能够满足传感器对于分辨率的需求。如果是拍人像，注重中心分辨率，我们认为全开光圈锐度也是没有问题的。如果需要画面整体比较极限的分辨率，建议在 f4 到 f8 中间拍摄。虚化测试，28毫米这样的焦段，一般来说看我们的虚化测试也有一定的局限，毕竟测试场地有限，离背景距离不算远，这样的情况下还是表现得不错。常规的对焦距离1米时，景深过渡自然，非常顺滑，此时背景灯距离对焦主体并不远，但依然形成了微微的光斑，效果不错。在最近对焦距离0.5米时，则可以看到非常漂亮的圆形光斑，靠边缘的地方略有变成柠檬状，光斑也有轻微的亮边，焦点附近景深过渡非常自然。不过也有一点小小的问题是，最近对焦距离时焦内画质因为球差增大有些许下降，建议大家还是以常规的对焦距离为主。暗角测试，我们取下遮光罩进行测试，发现与戴上遮光罩没有差异，实拍时全程可以带着遮光罩拍摄，这项结果并不够理想，在 f1.2 最大光圈时暗角还是比较明显的，缩小光圈到 f2.8 以后就没有那么明显，不过直到 f16 都还是有一点点的暗角，这可以说是风味的体现，不喜欢的同学也可以直接后期解决。畸变测试，老蛙在超广造诣很深，畸变控制还是非常得心应手的，这颗也不例外，几乎只在拍摄非常横平竖直的物体时才有所察觉，对于日常拍摄影响较小。色散测试，实拍时可以看到有明显的轴向色散，我们跑一下理论测试，在我们这个没有那么极端的环境下表现会好很多，全开光圈有一点紫边，收缩到 f2 就会消失，并且在收缩到 f2.8 之后就几乎没有色散了。呼吸效应，老蛙在呼吸效应方面一直做得不错，鉴于之前的两个 Argus 镜头都有微弱的呼吸效应，我们来测一下这颗镜头在呼吸效应上表现如何。实测来看还是有一定程度的呼吸效应，比较微弱，在手动这样的拍摄环境下基本没有太大影响。炫光鬼影测试，在直射时还有大量的对比度降低的情况，大家拍摄时尽量避免强光直射，会带来一定画面的影响，不过大师也能够利用这样的炫光做出非常有意思的创作。完整继承了 Argus 血统的281.2是一颗非常有意思的镜头，景深过渡柔美自然，锐度也比自家的前辈有所提升，但可能还是不太适合鼠毛党去看最大光圈下的锐度、色散等跑分的指标。除此之外，镜头的外形设计、金属的质感让人很愿意把它当作一只挂机头，随时随地拿出来拍摄，加上28本来就是一个不那么无聊的焦段，更是成就了它的可玩性。这里就是样片的下载提取码，完整的链接在视频的下方。好的，以上就是我们本期关于老蛙的 Argus 281.2 全部测评内容了，如果喜欢的话请一定给我们多多点赞转发留言，不要忘了关注我们，下期再见。